的时候，乌龟知道要做好什么准备？趴下，然后呢？掩护，稳住哦。好，大家再讲一遍：趴下、掩护、稳住。来，大家一起讲：趴下、掩护、稳住。好，叫做趴掩稳。仁爱国小校长说故事，借由龟兔赛跑来宣导地震防灾重点，要趴下掩护稳住。小朋友们都特别有感，因为上午七点多，花莲发生规模 7.2 地震，基隆四级震度，老师马上引导学生进行避难。很害怕，很紧张。啊，怎么办？老师有叫你们做什么动作？蹲下掩护，然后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那个防护地震的，不会让碎石砸到头。所以老师有没有叫你们要做什么样的动作？趴下掩护稳住。趴下掩护稳住的意思是什么？你可以再解释一下吗？就是趴下躲到桌子里面，然后呢扶着桌角，然后呢保护头。学校原定的地震防灾教育活动刚好跟时事结合，让学生学习到了宝贵的防灾经验。今天是4月3号，明天是4月4号儿童节，原本我们就安排一个儿童节庆祝活动，是由校长来说故事，讲一个地震防灾的故事，是由我自编的一个龟兔赛跑跟不赛跑。那龟兔赛跑呢，是第二集的龟兔赛跑。首先第一集的龟兔赛跑大家都知道是乌龟赢了，所以兔子呢很不甘心的啊，发了挑战书，继续要第二次的赛跑。那第二次的赛跑呢，在跑的过程当中呢，刚好发生了地震，就如今天早上的这个强震一样。所以，兔子一心想跑，可是乌龟呢知道要趴下，掩护稳住，所以呢乌龟能够安全的躲过地震，最后还是乌龟赢了。那兔子呢在途中，因为它一心只想求胜啊。所以他被这个地震啊的落石打到了，昏倒了。所以当他醒来的时候，乌龟已经到达终点线了。所以第二次的龟兔赛跑还是乌龟赢了。但是呢，这中间很重要的，我们要告诉孩子们：趴掩稳，趴下掩护稳住，这就是我们地震防灾最重要的口诀。而庆祝儿童节到来，议长童子伟也来到仁爱国小幼儿园赠送蜡笔给小朋友，小朋友开心的大喊谢谢议长叔叔，议长也肯定学校落实地震防灾教育。我想今天这个大地震，那我想全部的市民应该都非常有感受，那花莲也非遭受到严重的一个冲击，那我们基隆市呢，我想各级学校都应该做好防灾的教育跟防灾的准备。那我今天早上刚好因为明天儿童节，来到我们仁爱国小幼儿园来发蜡笔给大家，那同时也看看我们每一间学校的这个灾害的准备状况。譬如说在地震发生的当下，我们学校集合到操场的速度多快，我想这也是我们应该关心的一个重点。那我今天看了几间学校，我想各级学校都有基本的一些准备跟演练，所以在地震发生的当下同时，大家都往操场移动，而且速度还非常快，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现象。我想防灾教育应该从小做起，让我们从幼儿园小学开始就有基本的认知。我们可以参考一下日本，其实在防灾教育跟准备是做得非常非常的完善，因为他们是一个非常多震的一个国家。那我想我们在这个基础扎根上，我们还可以再加强，我们希望未来可以达到一个灾害的第一时间，我们同时第一个做好安全教育，第二个我们的这个迅速的准备状况。我想我们今天消防队跟各级单位的这个回报速度也都非常快，我们希望这个维持大家平安，那希望天佑台湾。面对无法预测的天然灾害，各界努力落实防灾教育，从小扎根，尽量让灾害减到最低。记者黄日升、陈淑平，基隆报道。